到天津卫视大型情感节目《爱情保卫战》。每天晚上8点到10点呢，我们会开通直播，我们各位老师会坐镇帮您答疑解惑，欢迎大家和我们连麦，来一起认识一下我们强大的情感疗愈团成员。Hello， 大家好，我是青年作家文静儿。爱情是人生里的一场奇遇，希望我们都能在这场遇见里获得幸福。大家好，我是于国红。最美好的爱情，并不是感悟你有多好，而是感受你对我有多好。大家好，我是莎娜。使人疲惫的从来不是远处的高山，而是鞋里的一粒沙。希望我们每个人的鞋子里都不会有那一粒沙。大家好，我是新唐米娜。愿大家相爱容易，相处不难。大家好，我是严品彤。守护爱情就是守护我们美好的人生。掌声欢迎今天来到节目求助的2组嘉宾登场，欢迎他们。本期第一对情感嘉宾，李先生51岁，来自河北个体；王女士52岁，来自河北个体。他们遇到了怎样的情感困惑呢？他在我的生活当中，我想去做点什么事业啊，他总是拦着不让我去做。他只要有了钱，哎，什么事都想着干。我希望以后我做我的事业的时候，他不要管得太多，就是放手让我去做。我想着他安安稳稳的，把全家都在一起，好好的过日子就行，不想着让他这也去那也去的。结婚多长时间了？我结婚30来年了。孩子多大呀？哎，我儿子今年25，我女儿今年18。儿子25成家了吗？没成家呢。没成家呢。女儿是在上学吗？上学。那今儿怎么啦？这都30多年的夫妻啦。他就是一直的什么都他说了算，不能让他手里有钱，一旦有了钱，这头那投资的。那头完赚吗？他做生意，做水果生意，赔了很多。一开始也不赔嘛，赔的时候也是赶上天灾了嘛，赔了很多吧，又不是赔了一点点了。赔了多少？方便说吗？赔了几十个吧。还做啥赔了？还养牛。养牛的时候，我们也投了，一开始的时候手里头有20多万吧，就是这20多万呢，把它投进去以后，一点点的发展的也有点小成就。但是我当时的野心就是太大了，步子迈的有点大，然后又去贷款呐，七七八八的我就花了很多，贷了几十万又全部把它投进去了。但是天无色风云，那一年就是5号病，就是来得太急了，我也没有经验，最后牛只有100多头牛只剩了20-30头吧，盯到最后我是赔了将近200多个吧。光牛，对，做牛的这个生意就200多个，那再加上前面水果生意几十个，亏了250万了。总体都差不多吧，就是七七八八的赔的。人家去要账的时候，真是都躲在那牛圈里头不敢出来，不是一天去要牛，老是要账去，不是他要就是他要。当时也短着贷款嘛，贷款也是跟我去，天天给我打电话。当时我就是得了自闭症、忧虑症，哎呀。因为天天要账嘛，这种日子简直就过不下去了都。当时做这些生意的时候，您是支持的状态，还是说其实您开始阻拦来着？我不支持他弄哪个生意我都不支持。要我说呢，他不能让手里有了钱，有了钱他就这投资那投资的，老是投资，而且本身就雪上加霜了，都没有，不说是吃了上顿没有下顿了吗？没有什么花椒了啊。而且他跟那个以前做水果生意这个有一个搭伙的，有个女的，一直在买他的保健品，赔了那么多，哪有钱买保健品啊？这个是从牛赔了以后，这是身无分文走的，也是实在是没有办法了。您不光身无分文，您还一屁股饥荒呢。我又来到了天津，因为我以前也做过蔬菜生意所以说我又重回了老本行。但是老天就是得眷顾吧，我很顺利的又重操起这份就业，现在干得很好，一边干着一边去还那些欠的，还别人的钱呐，一边到目前为止也剩的不算太多了。那就很厉害呀！他老是给那女的买保健品，我就不同意。你说那保健品他也吃，本身我们6口人吧，他也吃，我公公婆婆也吃。你说我们这种生环境根本就吃不起他老是给他买。你说保健品，正经八公公婆婆就是拄着拐棍儿，在正经八百的医院里治病那药都不管事。你说那个保健品能管事吗？他就一直的一大箱子就给他买。所以你怀疑他买保健品这个目的不纯，是不是？不是为了买保健品？我就觉得他就替人家挣钱，拿我们家辛苦来的挣的钱为人家养孩子。这个女人嘛，她就是这样，醋意很大。不是，这个不是醋意的事儿，是您们家本来就是挺困难的，您为什么还要去买这个保健品？您能说说您的想法吗？刚才您也没回答我这个问题。对呀，
我用这个保健品，就是说在我的自身的身上有了点作用，有点小毛病，它有起色。但是就是说我的2位老人啊，就是说我对我就这么直接问您，您有照顾他生意的嫌疑吗？他也是孤儿寡母，也就是他有一个女儿也是在上大学。我说都是孤儿寡母们，他更担心了呀。花了多少钱？反正每一次有个几千块，加起来多少？加起来也就是2、3万块。所以这个事儿您不舒服了，对吧？我特别生气，因为我的女儿嘛，你看我的女儿本身就是她上河北石家庄上大学去嘛，她不仅给我女儿钱花，你说她照顾别人的女人给别人养孩子，那我不就生气吗？我的婆婆一直就那个不让我女儿上石家庄上学去，为啥？她就觉得我们小姑子吧和我们都在天津，我们婆婆公公都在承德，她就觉得儿女离得远，沾不上什么光，就这个大小百合的这个孙女拉巴大了哈，不让她出承德。他就一直就想着我的女儿在承德里上学，所以说你要上石家庄上学去，就不给这个生活费，我就特别生气。我也给了一部分啊，他也就是给点零花，基本上大部分都我拿。这亲爹真断生活费啊？反正就很少给，基本上朝你妈要去，就朝你妈要去。我有时候是生他的气。为啥？就是我现在手里有点钱了吧，反正我的野心比较大。我还想重操旧业，他就是不让。不是你现在不是还有没还完的呢吗？人家就跟着你这么长时间，就已经200多万，听着我都吓死了，这怎么还呢？我为啥不让他干什么呢？因为我儿子都25了。你说再说他还有重男轻女的这方面啊，因为我女儿18上的大学，他不同意；我儿子呢25岁，他上的是大专。他根本没什么经验，是做生意哈。他上个班不也挺好？不行，非得给他投了个火锅店，花了30来万。又刚下子，赔了个30多个，我就觉得，你说我儿子都25了，咱们给他买处房子吧，因为他该娶妻生子了嘛，就是再没钱也不能耽误他呀哈，我要买处房子，他就不让，就掐着钱就不让，就不给买。为啥不让？这会儿你还是买了，在郊区买的。我在郊区一个，在我们天津静海郊区买了一所楼房，当时你说我也不愿意买这房子，你手了没有钱，你说要有钱。我肯定是买最好的房子，就上县城买去，或上天津市里买来，是不？你手了没有钱，我就在郊区给他买了。我儿子也埋怨我，他也埋怨我，就说我说的算。不是您做生意赔了就行，他买房子咋就？当时我不同意他买。那他当初也不同意你做这个生意，你不也一意孤行做了吗？所以就产生了分歧啊。啊，所以呀，你现在有什么权利说人家呀？他买房子这事儿又不是给他自己买，是给你们共同的儿子买啊。再说你做的初一，他才做的15呀。你可以给孩子投个火锅店，他就不能买套房吗？所以说我就特别生气。你说我寻思儿子都这么大小了，你给他买一个房子不就完了？不买。他不想给买的原因是什么？他想投别的。而且我寻思我们这些年虽然说还短着些人家哈，我又另外开起点直播，我寻思这个直播风口挺好的哈。哦，做直播呢？对，我一边就是我寻思卖菜，他不有经验吗？我直播能卖点菜。我儿子也不同意，我女儿也不同意，他也不同意。一说我50来岁了没有正调，他就你这引流那引流弄那东西不花钱吗？不是你投钱可以，人家投流就不行，你这什么霸王条款？直播卖菜不是蛮好的？对呀，他投流也没花多少钱吧？没花多少的。你看我以为我为啥要开直播呢？我开点直播吧，能带来点收益，就是晚上卖菜，我能从直播上卖点菜。挺好的呀。我就认为他干这东西。他不是正当行业，那你说刚开始呢？他不正当在哪里？你说出个理由来。我没有看到他赚回来的钱呢。我还看到你赔了250万呢。我稍微打断一下哈，我觉得这夫妻俩还挺能干的。赔了那么多钱缓过来了，对，又给儿子投饭店，然后还又买房，真挺能干的2口子。能力是有的，能力是有的，很有能力，很有能力啊。这个直播现在怎么样了呢？我这直播还挺好的，你别看是说投流引流那刚开始嘛，我寻思适应着哈，这正好卖点菜能有点小收益，还行，挺有起色的。但是我憋气是啥呢？有点这小收入了哈，又给他妹妹又拿出1万多去。我婆婆就说：“你看那个你妹妹，家庭条件也不好，你们这还算可以吧？你周着她点。”我婆婆就是老在她小子跟前说她妹妹怎么这么不容易，怎么这么不容易，她就不说我的不容易。那妹夫不是得了脑梗吗？对吧？妹妹带着2个孩子，我毕竟是一奶同胞啊，我该帮的我要帮啊。我再不济是个哥哥，对不对？那你说我就憋气，为什么？你说我创造的我们一块来的钱，他
他什么都说了算。他想着做生意他就做生意，他想着养牛就养牛。你说把我放到哪行了，一点都不跟我商量。哎，你现在最大的矛盾是啥呀？他还要养牛，导致你们今天来到我们节目。我还想重操旧业。他还想养牛。我跟你说，一到下班的时候就这看那看。他去年个刷的视频啊，都是在养牛。买的书也都是在养牛。就是有我买那么多书，我在找我的起步的原因，我是赔在哪里头，对吧？因为我虽然说50什么岁了，但是我的心情不老啊，我还想重操旧业。我在哪里头跌倒的，我要在哪里再爬起来。你们现在这些积蓄够支撑您再去投吗？有点还可以吧，有点钱，是可以做起来的，是吧？对。但是妻子是有点怕了，是吧？我就不愿意，我就死不待见那个养牛，因为我当时那会儿家，我的妈妈那会儿就临没的时候哈，和人最穷的时候，和人借3000块钱都借不来，因为那会儿最穷了，你落魄了嘛。你说的是我们面临倒闭的时候。那是那会儿，那你一再养牛再赔了呢，不过来了吗？哎，那如果你先生今天就坚持说我必须要做这个事儿了，你怎么办？我就想跟他离婚，我就不想跟他过。那他要不养牛养鸡行不行？养鸡也不行，因为养殖业，他其实现在就是想过安稳生活。因为我都这么大岁数了，你说都52了，我儿子25了，我就想着给我儿子再投个楼房，让他娶妻生子。晚了呢就安安稳稳的，我再支着钵，他再种着菜就挺好的，没必要拼搏去了。你说有俩老的都80来岁了。你说这女儿吧，再好好供，你再拼，一旦再赔呢，咱赔不起了，伤不起了，经不起这些风浪。先生，老婆说了，你要执意去做这个养牛的生意，我就跟你离。他要是非常想离，我也没有办法，我还想要做我的事业，因为这个事业。等会儿，您的意思就是说，离婚也要做？对，就是你就算跟我离婚，我这养牛这事儿我也干定了，是吗？我也要把它做成。那你们直接离了不就结束了吗？为什么要来啊？但是我觉得，毕竟孩子也那么大了嘛。我想的，其实您就是想说服他，是吧？其实你说离婚是气话，我是气话，一直是气话。我想让你们给就是调解，就说是，也不能离，毕竟孩子那么大，丫头小子都有了。让我们来劝他不要养牛。对。你们夫妻2个人过到现在，你们觉得还有爱吗？有，肯定有，几10年的夫妻肯定是有。哎，妻子觉得呢？有是肯定有，有是肯定有，只不过现在就这事儿僵在这儿了，不知道怎么办了，我就憋气，他什么事都他想着，他想咋着就咋着。理解。咱们接下来听听老师们有没有什么更好的意见。我们要用发展的眼光，我觉得去看待每一个人嘛，对吧？阿姨，您也不要觉得说，因为叔叔之前养牛失败了，他就一定会再次失败。我觉得这个也是不可取的，因为人都是在实践中成长的，这个跟年纪无关，这个是要随着你的认知，随着你的知识储备，随着你的社会资源，它都是要往前走的。所以咱们要用发展的眼光，咱们要用新的眼光去看待旧的人和旧的事物。但是一定就是，如果您要养牛的话，这个财政大权一定把在您夫人手里，因为您太冲动了。你这一上头一热血，这个咔，这个钱花出去了，很难回来，因为你的成本太高了。所以您可以支持他养牛，但是所有的财政大权呢，要把握在您手里。然后你们家所有的事情你们要共进退，千万不要再一个人闯祸，3个人承担了。还有一个点是什么？就是您的孩子现在已经25了，是吧？孩子要学会独立。孩子现在做什么工作啊？他以前也是那不开个饭店不就赔了吗？赔了，现在就是也是在俺们店里头。我觉得那就踏踏实实的跟他爸一起研究怎么养牛吧。林先生是不可能一个人把这事干了的。我觉得正好你们上阵父子兵，尤其我觉得这个短视频这一块啊，我觉得叔叔您要跟这个观点，短视频是现在最能带货的。您的有牛卖不卖得出去，我想这个极端重要，这个直接决定了你们的供应链自驱力。所以我觉得您要有一个与时俱进的想法。尊重年轻人，尊重科学，2位都是比较意气用事，你们的婚姻非常牢固，你们婚姻没有问题。我认为这个核心问题是你不尊重自己的妻子，并不是说他的反对一定有道理，但关键问题，你投资的钱和借的债务都是你们2个人的共同的财产，也是共同的债务，他是有知情权、决策权的。你刚才说你的妹夫脑梗要不要帮？当然要帮，但是你有没有征求他的意见？尤其是你的妈妈，在我的眼里，她有点帮亲不帮理。所以妻子现在一肚子的怨气是你对她的不尊重，你没有把她放到那一个老板娘的位置。说到你现在要投养牛，对吧？我相信你的眼光，有过一次惨痛的失败的教训，它刻骨铭心。关键问题，
我想多深思熟虑，思前想后，心无旁骛，把这件事情做好。但是前提和妻子好好商量，这是最后一次，他最后一搏。我想做妻子的，在这个问题上，你要相信你老公的眼光。养牛，我支持你。首先肯定你们夫妻二人，我觉得你们已经比大部分的夫妻要强很多了。第一，你们很厉害，挺过来了，没有放弃，而且有从头再来的勇气。我觉得这个是你们夫妻二人齐心协力，然后才能挺过来的，缺了谁都不行的。但是其实今天养牛的这个事儿，我觉得它不是核心问题，这个你们可以找到各种各样的方法和办法。我觉得今天最重要的问题是，妻子觉得这些年自己在这段婚姻当中没有被看见，没有被尊重，觉得所有的事情都必须要依附于丈夫。自己好不容易想做一个直播，然后并且也其实做起来了一定的声色，但也依然要被指指点点。自己拿主意说给儿子买套房，结果没成想这个房子不如意，最后也一直被指指点点，就是心里一直窝着一口气，憋着这一口气，觉得好像我在这个家庭的付出永远都是被指责，都是不被肯定的。所以我觉得呀，男人有的时候要聪明一点，咱们要听到话的弦外之音是什么？他最重要的是什么？先生，他要的是你对他的关心和看见以及肯定。我觉得任何的事情，两个人都一定是大家共同商量，是像战友一样共同商量我们要怎么办。而且夫妻最忌讳的是遇事埋怨。所以如果你们两个人遇到事儿不埋怨，而是一起像你们这种的有从头再来的这个勇气的时候，你们的感情一点问题都没有，你们的家庭也一点问题都没有。最后，对于做生意这件事儿，我就有一个建议，不要做自己认知之外的事儿。对，如果是认知之外的事儿，你放心，一定是失败。您和之前的那位女士什么关系啊？合作伙伴。我觉得在整个的您的人生里头，仿佛那一位女士得到您的照顾更多啊。我不觉得你的妻子在你身边有占到你任何便宜，占到你任何光。现在的蔬菜生意是你妻子主导，你可不是妻子打配合哦，是妻子主导，你打配合，对吧？对。现在的钱是妻子挣回来的，对吧？对。所以你有什么资格好抱怨的呢？听上去这一路走来一事无成，只有老婆苦苦支撑啊。你老婆现在在做的蔬菜的这样的一个生意，就怎么地了？咱种植业就比不上畜牧业了吗？咱蔬菜就比不过水果了吗？咱老婆身边就留不下，非得跟着红颜知己去牧场流浪吗？你一直轻视着女人，但你却跟一个红颜知己一起做生意。轻视女性是指在你们家里头，女儿没权利去外地读大学。从这一点上能看出你们整个家里对女性的一个态度。今天我可不认为这是一个养不养牛的问题，我认为你的老婆之所以在婚姻里头被看不见、被边缘化，活该，因为你自己嘴快。刚刚我问你们，我说这个婚离了不算了吗？你说那不行，孩子都这么大了，所以活该呀。你出钱，你养男人，你给他钱，让他和别的女人去做生意，一起赔，然后你再说这个男人是我的宝贝，我得留下一个全活的，我才能交代给我的子女。男人当然听得懂啊，所以男人今天才能撂蹶子告诉你说，如果不让我养牛，那就离婚，离呀走啊，老婆还替你还了这么多债务呢，所以净身出户走你的，到哪儿去找这一笔钱？想去弄牛，你去呀，能贷款贷呀。反正子女都不可能给你，一个在读大学靠你老婆养，一个自己呢做生意也赔了，对吧？追逐你的梦想，50来岁也可以当牛仔的，去吧。先不说我们之前谁是谁非，谁对谁错，谁是忠诚的，谁是有其他想法猫腻的，就眼下你们夫妻俩都50岁就半百之后，妻子想要一个稳定的生活，她曾经因为家里负债累累生过病，在她半百之后就想要一份安稳的生活，就从这一点上来看，哪儿错了呢？我刚才一直在思考这个问题，怎么就这丈夫非得说不行，你不让我去我就离婚？我觉得没错呀。一个男人到了50岁的后半程人生，如果还一味的自私自利的去要追逐自己所谓的梦想，却不顾自己30年在一起的发妻他的精神状态、他的情感需求、他的生活理想，
那我觉得你就不够厚道了。那对于妻子来说，我觉得其实她养不养牛，我觉得没那么重要。这些年，即便她在你的身边，你从她身上得到了多少这个丈夫的呵护和爱，其实您心里是有数的，是吧？也不能完全说她整个的看不到你、忽视你。其实，在她生意赔了之后，和你一起做这个蔬菜生意，也是踏踏实实的陪了您好几年，是吧？也是咱们朝夕共处，踏踏实实的生活了这么长的时光，你也舍不得她走，是吧？其实这个也占了你情感当中的很大一部分，既怕生意亏了，又把钱赔进去折腾不动，又舍不得自己这老公这些年在身边过得挺好的，又要去跑到外地去打拼创业，那就直接说嘛，直接告诉他这是我的情感需求。男人女人都一样，事业家庭都重要。过去50岁都退休了，现在50岁咱可以从头再来，但是从头再来也是家庭事业都重要，把以后的家庭和事业拧成一股劲儿，不要分开了。谢谢评委老师，谢谢。二位也坐那儿想一想，哎，好，想想老师说的话啊。我们来有请第2组嘉宾。本期第2对情感嘉宾，邓先生29岁，来自黑龙江个体；张女士25岁，来自黑龙江个体。他们遇到了什么样的感情问题呢？我感觉我就像一个时间机器，挣多少钱都不够他花。背地不太好，做什么他都看不到。一个是脾气大，再有就是爱乱花钱，特别小气，特别抠门，对我一点都不好。今天谁要来的？是我要来的。您要来的？对啊，你俩现在是什么关系？我们俩现在是夫妻关系。结婚多久了？已经结婚5年了。5年啦。哦，有孩子吗？有孩子，现在有个女儿，已经5岁了。哎呦，这速度够快的哈，你俩。我们两个是在那个2018年的时候，当时我在外地打工，然后他在家里跟他爸一起种地和喂牛，然后通过亲戚介绍呢，相亲认识的。相亲的时候吧，他对我的感觉还可以，我感觉他也不错，然后我们就试着相处，处着大概2、3个月的时候，我就是想试探一下，跟他开了个玩笑，因为当时晚上10点多，我们两个还在聊天，看到一个段子，这个段子就是，这个女生呢，曾经结过1次婚，有一个3岁的孩子，然后我就问她，你把这段子安在自己身上了？对，安在我自己身上了。然后我就说，我结过1次婚，有一个3岁的孩子，就是想看他就是对我，到底是真的喜欢啊，还是因为家里到了年纪嘛？然后他给我的回答呢，就是他不建议我的过去，就是挺喜欢我的吧。我听了之后，我感觉这个人特别的老实，也特别的本分，我觉得就是我喜欢的那种。然后我们19年就结婚了嘛。19年结婚之前呢，就是我们两个在说结完婚出去工作打工，或者是去外面做点什么买卖。他当时也是答应我了。然后后来就是结完婚5年了嘛，一直都没有就是兑现这个承诺。我觉得他这个人，他为什么就不能跟我去，就是出去闯一下？因为我们是农村的，想出去门齐哈尔去那边打拼一下。也就是说，你想到市里去，他想留在农村。对，他就不跟我去。但是结婚之前他跟我说了，他会跟我去的。因为我俩结婚的时候要了30多万的彩礼。30多万。对。我这彩礼不低呀。那个我们那边都这样，现在。都30万了。对，也是东拼西凑的，然后借的有10多万。这10多万谁还呢？就是我们有能力我们还，你们有能力还吗？但是现在没有，我就是想去大城市，就是打拼一下。现在还是父母还呗。对，所以你不走的原因是什么？我是想着就是跟父母一起把这个钱还了，因为毕竟也是因为我嘛。我寻思把这个钱还上了，再考虑以后的问题。对。那你出去不是一样挣钱可以给父母寄回来吗？因为家里还有地，他就非得跟他在家种地，还养了牛。刚才听说他在喂牛嘛？快养牛的，待会儿交流一下。对，你们合作一下得了。但人家就有经验啊。你那个，所以你是觉得就是要是走了，没人帮父母干活了，是不是？对，因为我家地特别多，就是得用挺多人的。你家里就你一个儿子吗？对。所以人家不走有原因的，姑娘。但是我觉着，你看现在父母年纪也大了，然后我们结完婚一直都是在帮衬，这10多万的外债一直都没有还上。我觉得就是我们两个可以出去，然后就是他可以送个外卖啊，因为咱们现在市里边送外卖都1万块钱左右1个月，然后我也可以干点什么。然后我觉得我身边的朋友吧，都在市里边也买房子了，也工作了，也有就是自己的小买卖，孩子呢也都上了很好的幼儿园。我不想就是在农村这样。你是因为看到他们的这些生活是觉得比较羡慕是吗？
也不是羡慕吧，就是也想去，因为那里边的，就是你看孩子已经也到了5岁了嘛，马上就要上好的学，就上学了嘛。我觉得那边想让他去市里上学。对，因为那边的教资和生活环境都不一样啊，在农村里边，就是乡村里边，我觉着不会有大城市就发展那么好。但是你有能力让孩子在齐齐哈尔这样的城市里上学吗？但是我们俩可以一起努力呀。还有啥矛盾啊？这个事儿咱们先放这儿了，待会儿咱们再说。他对我也特别的不尊重，和我的家人也不怎么尊重吧。就是我们刚结婚，大概1年多左右，我家孩子那个时候也比较小。然后那个冬天嘛，就是北方都流行，就是都会杀大鹅，就是马上快要过年的时候。然后我的母亲就是告诉我，提前给我打电话告诉我说，明天家里杀大鹅，你们2个回来吃。我特别高兴，因为就是生完孩子了，哪儿都基本上去不了，成天在家看孩子，我就挺想回娘家去看一看。然后正好说吃大鹅，我就寻思跟他晚上说了一嘴。当时他给我的态度啊，都没给我气死。当时他就说啊，那个大鹅有啥可吃的，我都不稀罕。就不跟我去，你知道吗？那给我气的。丈母娘，你喊你回去吃饭，你为啥不回去？我那时候吧，有点生气，说实话，就是因为结婚那时候拉30万的计划，也跟多少跟他家里有点关系。为啥跟他们家有关？这不是你自愿给的吗？他们家是必须要的吗？女方有的也有要的，就是。这30万给了他父母的呀？也不是，那个30万的彩礼钱，最后是怎么分配的？还是在我俩这儿，我就不明白了。你刚才说为了父母的10多万的债务，我现在要帮父母，那很简单嘛。对，他就是这样的，彩礼当中把10多万给父母就行了嘛。他就觉得可不可以把那10多万给他父母还债去？我可以帮他还，就是我就是想，就是这个钱不能拿出来。不是不能拿出来，现在已经没有了，因为我们当时结婚要了这个钱，就是已经装修房子、生孩子和生活当中开销已经花没了。对，所以那你心里这股子气是哪来的呢？我就感觉他父母那时候应该就是商量着来，毕竟我家条件不算太好，然后你就是可以适当的少要一点。所以你那个时候其实是一直对他们家人有意见的，对吧？有点意见多少？哦，姑娘，你知道这事儿吗？其实我之前是不知道的，后来知道的是吗？对，但是我觉得没什么的，就是因为我们2个已经结婚了嘛，也没说不还，也不是说就是让老人还，我也是想着帮他们还，所以才想出去打工。就是他介意的可能是那个时候他爸爸妈妈确实挺为难的，你知道，因为去东拼西凑是需要拉下这个脸，可能他看着自己年迈的父母还要去求着别人为自己结婚这事儿去操劳，他会心疼他爸妈，所以会对你们家有意见。他就是这样，特别小心眼儿。而且他现在从来都不让我管钱，家里就是每年种地的钱和收入我都不知道。你现在不知道你们家的财务状况吗？对，但是我就知道这个10多万块钱的计划还没有还上。你都不知道你们家挣多少，你怎么能知道这钱没还上呢？但是他每次都会说啊，还有机会呢，没还，一直都没还。然后我们种的地每年也不一样啊，就是假如说今年种2场地，来年就会多种一些地。就一直都在投资，还有这个养牛。刚开始这个牛吧是挣钱的，但是自从我们养牛之后，这个牛价就一直在跌，你卖也不合适。就像刚才那个大哥说的，刚开始是买那个公牛3万块钱一头，现在就是1万都出不去了。所以现在姑娘，你现在是对你们家的钱一概就不知道啊？不知道。你不问他吗？我问他呀，他也就说这儿花了那儿花了，就是有多少钱我还是拉账单啊。咱今年收入多少，支出多少。这个谁管钱，谁不得做这个工作吗？没记过账。那你得让他有知情权呀。他就总觉得我花钱大手大脚，他就不让我管钱。我觉得你怎么认为他花钱大手大脚？你说说。就是每次上街的时候，就是啥都想买，然后看着啥想买啥，看着那个烤肠了买烤肠，看着奶茶买奶茶，然后回家每次都是就是大包小裹的水果啊，还有衣服啊，就是不消费满意了都不回家。他是每天都这样吗？就是出去的话就差不多都是这样。出去几次一个月？怎么样也得有1、2次吧。主持人，你听我说，你看他就觉着我花钱大手大脚，他特别爱打游戏，他一玩起游戏呢就往游戏里边充钱，他就觉着我好像花多少钱了，其实他玩游戏也往那个游戏里边充了不少钱。当然有一次他在打游戏，然后我们家有个孩子嘛，是个小女生，她就是感冒了发烧了，那个时候吧我也感冒我也发烧了。我这边吧，我就要是看着孩子给他喂药，然后就孩子特别闹，我那边还要收拾屋子，就是来照顾孩子，他就坐在那块一动不动。后来就是挺了好长时间，我就觉着他为啥就不能动一下，我就问他，我说你就不能不玩那个游戏吗？孩子都已经生病了。他说我不玩，孩子也不会好。就是我感觉是个女生，听了心都会很难受，让我当时真的是眼泪哗哗的。我觉得就是他不在乎我和孩子。所以你当初问他那个问题有用吗？
我结过婚，带着3岁的孩子，你不是觉得特别感动吗？啊，哎呦我的天哪！你玩游戏充钱这事儿，是不是也可以等以后有钱咱们再充啊？我已经挺长时间没充了。你充了多少啊？大概几千块钱吧。啊，是啊，他买衣服、他买东西能花了几千，买杯奶茶能花了几千吗？一方面说有10多万的债务要还，一方面几千块钱充游戏，说得过去吗？所以他就是抠嘛。当年不介意他有什么3岁的孩子，觉得这样的媳妇儿娶来不用彩礼。对，说不定那3岁的孩子被人说破了。对，每个月还能替他赚点抚养费。这姑娘傻呀。来，那个男士，现在你对女生除了在这个他觉得他花钱这个方面你不太满意，还有什么你对他有意见的地方吗？爱喝酒啊？谁爱喝酒？我爱喝酒。你爱喝酒？就是跟朋友。有一次他出去喝酒去，然后那个我白天因为在地里干活，然后晚上回去了，那个他告诉我，他说他有事出去喝酒去，然后让我看孩子，看那孩子就突然间那个高烧了，我也不太会弄，然后就给他打电话发微信，他都不回，然后我就没办法了，我就去找他去，然后完了也找不着，后来他回来了，完了还说我。那孩子高烧了，不得赶紧去医院吗？你找他干啥呀？因为那时候都半夜了，都11、12点钟了。他就说生气，就在家生气。你听我说啊，当时我那个朋友，他们2个闹分手，完了我们还特别好，我是跟他俩出去吃饭喝酒，就是想劝他俩，因为我觉着吧，就像老人说的，宁拆10座庙，不毁1桩婚。我觉得都是好朋友，我就得想着劝他俩，不要就是因为都已经他俩也有孩子了。后来我就看见这个微信了，我就立马就回来了。他把卧室的门给锁上了，我就着急看孩子，然后他把门锁上了，我还进不去。我听着孩子在屋里哭，这更着急了。他还是不给我开，后来没办法了，我给我嫂子打电话，然后嫂子从楼上下来，然后他才开门。所以他不是真的心疼孩子发烧，他就是喜欢置气。对，他心疼孩子发烧，你不赶紧让妈妈赶紧那个照顾孩子，他就治他呢。那喝酒的这件事是多长时间出去喝一次？就是有朋友的时候就喝呗。一周多少？差不多1周吧。我1周得多吧，不得10天半个月。10天1次是吧？能喝多少？酒量？大概啤酒能喝3、4瓶。不是，我觉得这个量什么的，量不重要，重要的是，如果他是说1周是3、4次、4、5次这样的往出跑的话，那是有点过分，那叫爱喝酒。他如果是10天半个月出去聚一次，那叫就是稍微放松一下。就是每次出去都喝酒，就是不喝酒就不行。行吧，你们俩今天来这主要的矛盾或者说要解决的问题是啥？不想在农村里边种地了，现在就是因为父母年纪也大了。就是不可能跟你一直干。第二，就因为孩子，我觉得孩子已经到了上学的年纪，我们应该就是去市里有一个更好的环境和一个更好的教资。而且他就是特别的瘦，你看他其实，我觉得干农村活的话特别的累，我也想让他换一个心情，我俩也不用天天那么吵了，然后我们都出去挣点钱，然后就是帮父母还债。就是你要去市里的意愿十分的强烈，是吗？如果10分的话，你有几分？9分吧。9分。那先生呢？10分的意愿，你有几分？我就是不想去，现在0分。我倒不是说完全不想去，我的前提是先把这个钱还完了，然后再考虑以后的事。你在家很难还上呀，出去不是更有机会还吗？你要说还钱，你不这合理吗？这里插一句，他的那个机场地还是能赚钱的。大概每年能还多少饥荒？我感觉都还不上。你说呀？现在万头8千的吧。你出去打工，他是夸张点说1个月快递能挣1万多，咱就挣不了，挣5000，他挣个4000，你俩挣9000或者7000，寄回家3000，1年还能还3万呢。你跟我们就说句真心话，你什么时候能去市里？就是还是把钱还完了吗？那出去赚钱还呀！有的妈呀！他就得非得在家，他就觉着他要走了。您就直接说您不想去，不就想在爸爸身边，在农村种地，不丢人啊！你说这句话也挺好的，我们最起码知道你怎么想，我们才能帮你呀。对，别画这个饼了嘛，直接说我就想扎根农村。可能也有那方面吧，就是现在农村可能比较安逸一点吧。啊，也行对嘛。好了，情况就是这样的一个，其实主要问题现在就产生在第一，女生对家里面的财务一点不知道，她也不知道赚了赔了，也不知道每年支出多少，收入多少。第二个就是女生就一门心思的想要去市里面生活，想改变现在自己生活的这样的一个现状，但是男生其实一直在画饼，所以现在2个人有矛盾了嘛，对吧？咱们先听听大哥大姐的意见。你上那去走出去，你看到外边的世界，比你们家庭农村的好。对，因为我养牛伤痕累累，我真是太知道了。
那不是您也有儿子对吧？要是您儿子跟您说妈，我就是想在家里面陪着你，在你身边，我媳妇儿天天要抓我出去，你怎么劝呢？我就想让我儿子出去，我不想让我儿子在我的身边。我真是支持你的媳妇儿。谢谢。来，听听那个李先生怎么说。我的建议啊，你们都很年轻啊，但我的观点啊，你呀还是走出去，遵从你老婆的想法，你走出去看看外面的世界，你再回到农村看看农村的是一个怎么样的一个环境。看人家叔叔51岁、52岁正是闯的时候啊，你怎么回事啊？你怎么一点闯劲儿都没有啊？这我跟你说，就是人嘛，你们俩有个很根本的问题，你俩认知差的问题，你俩现在的认知根本就不在一个维度里。你老公的问题是，第一他懒，第二他毫无学习兴趣，他都不是学习能力的问题，他对这个世界上，他对他自己目前他是相对满意的，你知道吗？这是最可怕的事情，就是当所有人都知道你应该提高的时候，你觉得自己挺好的，那这样你慢慢就会成为所有人的累赘。不要让你自己的懒惰最后众叛亲离。还有这个那个女生跟你说一下，就是你太纵容她了，她现在所有的懒，我觉得有一半是你惯的。我觉得不要这么去惯她，惯她没有用的，不会有好结果的。如果实在不行，自己先走出去，自己先赚钱，为了女儿。她如果可能看到你一个月赚的什么8000，以后赚1万，她自己就出来了。就先走出去，走一个人也行。现在有句话，剩男在农村，剩女在城市。这句话内涵很深，确实有些人他贪图的是农村的安逸和熟悉的生活场景，而且家里还有老人，就像你可以打打游戏，平时当然也帮父母干点活。另外，在农村没有风险，没有压力，城市对你诱惑力很大，但是新农村建设只要勤劳勤奋有智慧。现在返乡创业的大学生都很多，哪怕是包个果园，办个猪场，弄个牛场，如果你只要有本事能赚钱，但是我认为你现在不具备。另外，在这个问题上，我也认为，如果你的妻子有这么强的愿望，做丈夫的可以支持她，但是做妻子的你也要明白，城市的诱惑力很大，钱没有这么好赚。这个我希望妻子能有所考虑。我并不是说反对你，但是丈夫，你不得不承认，到现在为止，你对那30万的天价彩礼，我说是耿耿于怀是轻的，你是怀恨在心。对，你不能把这件事情耿耿于怀一辈子啊！你现在连孩子都有了，我想前账可以翻篇了。他想回娘家是他的权利，这是法定权利，你有什么权利阻止？婚后的共同财产，他有权知道，你有何权利可以瞒着他？所以做丈夫的像个男人，像个丈夫，只有2个像了，一切问题迎刃而解。张女士，你要想明白一件事儿，你主张去城市里面，到底是因为自己有梦想，或者说自己有想要改变现状，还是因为你的虚荣心作祟？我觉得这个是你自己要想的，因为你每天在听着你的那些姐妹闺蜜跟你描绘说，我们在城市买了车买了房，孩子上了什么学校，我穿的是什么，喝的是什么，吃的是什么。我觉得你要想明白这件事，你要好好的问一问自己的心，为什么？因为如果是虚荣心作祟，你到城市受不了那个苦姑娘。你以为去了就能过上那样的生活吗？你以为那些房子和车是明天就有的吗？对，说白了，你现在到齐齐哈尔是干什么工作？你有没有想过？你有没有规划过？有没有想过说，我先要去了以后在哪儿租房子？我的租房子的开销，我每天吃喝的开销，我先找到的这份工作能不能支撑起我这些开销？你一拍脑门说，哎呀，送个外卖都1万，谁告诉你齐齐哈尔市能送到1万？所以你根本没有做过任何的市场调研，就是听你那些闺蜜给你这样的灌迷魂汤。你老公为什么不愿意让你出去喝酒，你知道吗？他真的是介意你喝酒吗？是因为你每一次喝酒回来，你就加深了一次要去城市的念头，因为你每一次在喝酒的过程当中，听他们给你描绘那些
在城市的生活多么的美好。我再说句难听的，姑娘，你所有的那些闺蜜跟你描绘那些城市的美好，她们真的过得有那么美好吗？她们的苦，她们跟你描绘吗？不会的，她们一定会说，你看我们成功，我们去城市，我们成功，我们买了车买了房，房子贷了多少款，车贷了多少款，他们的饥荒不一定比你们的少。接下来男生，我觉得你让人最气愤的地方是在于，你把自己的无能怪在了女方身上，是你要结婚，是你要娶妻生子。如果你介意他们提出的这30万，你可以不结呀。你为什么能怨在人家丈母娘身上呢？为什么能怨在女方家庭身上呢？现在就处处事事和他作对，财务情况都不让他知道，他叫你老婆吗？你防贼呢？你这不就是不一心过日子吗？所以他为啥要出去喝酒？他为什么要听人家描绘那些美好的生活呀？因为他对现状生活不满啊，你跟他不一心过日子呀。所以你也要反思，你留下来到底是因为你想过这种踏实安稳的日子，还是说你就是为了跟他对抗？我觉得大家都不要耿耿于怀，或者说都不要怀有敌意。咱们的生活是要往好的方向走，我们找到一条能让我们的生活真的致富，或者说能让我们越来越好的方法和路，这是最重要的，而不是志气。越志气，这日子越过越散，人心散了，日子就过不下去了。女孩其实是因为蠢，就是因为蠢，还不是因为单纯。你自己有着一个到大城市生活的梦，你找人家要了30万彩礼的时候，就不应该在农村装房子，你就应该拿着那30万到齐齐哈尔房子买了，完活还是我婚前财产，老公过来跟我住，你就是蠢呢。所以你这一辈子你过不了齐齐哈尔的日子了。谁叫你找人家要了天价，害人家家背了债，你却又拿这笔钱跑到农村去把房子给装完了，花光了。你20岁就跟他了，20岁你就生娃了，你是在刚刚到可以结婚的年纪，迫不及待的进入婚姻。为什么？不想挣钱，懒啊。读书的时候不好好读书，懒呢。玩更容易，嫁人了以后没爹妈管更容易，有老公跟老公撒个娇比跟老板那儿打工更容易。你本来就是贪图享受的，跟了他了就做农场主夫人不好吗？你老口口声声称自己是一个农民，在农村里头给不了你应有的教育，我就问你，当年给你教育你珍惜了吗？你将来带着孩子去齐齐哈尔，今天你说的叫做我要跟他去外头打工，请问你脑子里头有没有打过主意？家里有那么多地呢，爷爷奶奶真忍心看我们在那里受冻挨饿啊？他们家再磕巴磕巴，可能又能出一笔。齐齐哈尔的房子挤吧挤吧一定挤得出来的，只要他跟我一条心去齐齐哈尔，一定能说服爷爷奶奶把家里的地给卖一块或者转一块，然后帮我们在齐齐哈尔置业。你不就是这样想吗？你根本没有一个说我要到大城市去发展，我要发光发热的梦。你要想发光发热，你在农村也能发光发热。我们那么多一些留学的博士会去建设新农村。然后对于你来讲，这么多年你学啥了？你那么关心幼儿教育，你去学啊，你学啥了？你能教你女儿啥？你觉得我在我的丈夫身边我没有价值，跟他谈呢？家务或者是说跟你一起干农活，我值多少工资？你每个月给我发多少工资？你可以不让我知情你有多少钱，既然你觉得我乱花钱，你不信任我，那我应该拥有我的劳动收入。先生，您认可您的太太在家里头还是起到作用的吧？就算是干家务也好，带娃也好，种农田也好，她应该可以有份工资吧？咱农民既然是有收入的，咱农妇为啥不能有收入？当一个女人在家里头觉得我一点价值都没有，我连买一件衣服都没有自主权，出去喝顿酒都得朋友外地来的朋友来买单，你认为她想不想跑？她现在心是慢慢会野的，不只是外边的朋友会教化她，短视频、电视剧和她自己作为一个成熟女人蠢蠢欲动的梦。成熟女人会做出什么样的事儿来？就觉得我已经完成了我父母要我的嫁人，我完成了夫家要求我的生孩子，接下来我追求自己的人生理想去了。你们不是都说孩子让我带大，我带大了没影响，我今年25岁，孩子一上小学我就走，寒暑假我回来，我平时浪荡中国去，我自己出去打工去，你拦得住？你以为你取了一张白纸，但你却不知道这张白纸自己会成熟，熟到有一天他决定自个儿出去找点颜料给自个儿抹抹了。你把老婆禁锢得太紧，老婆的逆反心就像一个叛逆的小女孩一样，她要跑了。踏踏实实的在家里头带好孩子，相夫教子，
学点什么，让自己有点本钱了以后再说，我可不可以去创点业？你要真能像咱这位姐姐一样这么能干，那是没问题的。但您不是，您是个浑浑噩噩的小女孩，出去一定会被骗。我觉得老师们讲的都非常的客观，特别的现实啊。但我看到的是你们的家庭生活，你们的婚姻爱情生活，其实过得一点都不好。就是一个20岁的小女孩，像米娅老师说的挺蠢的，也挺天真的，嫁给了一个男生。其实对这个世界、对婚姻、对养育孩子都没有一个清晰的认知，就这么嫁了呗。在婚后，这个丈夫也没有好好的照顾自己的妻子。我没有太看到这5年你爱她，我也没有太看到这5年你爱你们的女儿。女儿高烧的时候，你把她关在门外，就跟她置这口气，不让她进门来。我觉得你也不懂爱啊，这位先生，你不让她出门，不让她去大城市，不是爱她，只是你大男子主义，要老婆孩子热炕头罢了。那怎么能留住这颗蠢蠢欲动的年轻的心啊？留不住的。如果你不做调整，我真的不看好你们的未来。你要不给够他足够安稳的爱，让他愿意留在你身边，我跟你说，你再不跟他走，他可不就是齐齐哈尔了啊？他还真来北京了呢。我甚至能想到他的开场白：你介意一个离过婚有5岁女儿的女人吗？这回是真的了。对方说不介意，他又感动了。跟他一起走还是齐齐哈尔，你不跟他一起走，他就来北京了。所以我觉得你俩的核心问题不是在商讨我们在城市生活还是在乡村生活，我觉得这没有本质上的差别，本质上的是差别。你们要有真的夫妻间那种深情厚爱，我们才能商量未来的生活何去何从。不要轻易去选择和伴侣背道而驰的生活方向。谢谢。好，这话都挺重的啊，也挺多的。我们说的确实挺多的内容，希望你们就是能好好的想一想。接下来有请我们2组嘉宾回到我们的转门后面。在开门之前呢，要提醒一下我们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们，欢迎大家通过金云 App、天津 IPTV 网络电视、万事达手机客户端观看本期节目。同时呢，大家也可以登录优酷视频、腾讯视频观看节目的完整内容。各位老师们，咱们预测一下吧。第一组肯定出来了，我认为肯定会出来，肯定会出来。而且他看做个预设好不好？放牛就不出，不放牛就出来。李先生、王女士，我们共同商量了一个出来的条件啊。如果你们暂时放弃养牛的这个计划，先踏踏实实的继续卖菜的话，你们就出来；如果你们不这么想的话，或者不同意的话，还想再商量商量，那就别出来，好吗？他们不用不答应我。好，3、2、1，请开门。我会出来了。别放牛了，先过日子呗。对，人家放牛出来了吧？挺好。刚刚先生就说了，要听老婆的话，听老婆的意见。哎，老哥给你个建议，对，好好爱老婆，回头等老婆心里踏实了以后，拉着她一起去放牧，也挺美好的，我觉得。您出来是咋想的？各位老师这么劝我们，我心里头也感到很内疚吧，对老婆。所以不管以后有什么事，都要跟她商量着来。好，养牛养不养了？牛场办不办？暂时不养，要跟他商量。要商量，有这句话就够了。哎，你看见老婆开心的样子。祝福你们，谢谢你们啊！希望你们幸福健康。谢谢你们，谢谢。来这边请，有请。来，第2组的也要预设了。这位小年轻的夫妻怎么办呢？他们要不要出来呢？别出来，别出来。也要预设条件。透明。对，给老婆发工资。对，财务透明发工资。好好商量。哦，对，让我们好。来，我们给2位小夫妻一个出来的条件啊。如果先生同意，1财务透明，2给老婆发工资的话就出来；如果不同意的话就不出来。对，好不好？来吧，我们一起揭晓结果。3、2、1，请开门。也会出来的。对，肯定会出来。好。老婆估计是万万没想到啊！我以为我能争取个齐齐哈尔，但没想到我争取到了柴犬。暂时先不出去了是吧，姑娘？好好商量吧。哎，对。其实你们今天最重要的一课是要学会好好相爱。希望今天能有所收获吧，对于你们婚姻，对于自己的人生都有成长。我觉得这个最重要。好吧，祝福你们啊！希望孩子健康快乐的成长，你们2个人能恩恩爱爱的。好，感谢你们来到节目，谢谢你们，来这边请。所以有的时候
其实大家在婚姻当中要的不是很多，我们要的就是被看见、被关心，最重要的就是被爱着。好啦，这就是我们这一期的爱情保卫战，感谢大家的收看，我们下期再见。